鱼肉就是给一大块，可是它的臭豆腐还是保留那个臭豆腐的香气跟香味，满满的芋头，配合在深烘的一个热气球。欢迎来到三岁半的频道，我是岁岁儿。那我们今天要探访台中石冈的美食，然后下午呢，我们还会去石冈最近很夯的热气球哦，很期待今天的行程。那记得在影片开始之前呢，下方影片记得帮我按赞，还没关注的朋友记得帮我按一下订阅哦，啊，记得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三岁半任何精彩的影片哦。那我们就出发吧。那我们现在来吃这家石冈小吃，大家看起来都很像是在地人来吃的，对，人很多，现在才十一点多，快十二点，人超多的。那只可惜它目前没有开放内容，所以我们等等买回去车上吃咯。我们刚刚等了好久，大概有20分左右。那我们点了一个肉圆，还有一个板条，而且那个人超多，一直陆陆续续的来。对，我猜应该他们是应该是在地的。对，我看起来都是挑都外来，或者是打电话先订的。对，所以就是如果要来吃的话，可以先打电话过来订，会比较不用等那么久。那我看到他这个肉圆，我刚才想说，哎，他那个肉圆外面就是好像有淋那个辣，我想说我没有加辣，结果刚刚就是。尝了一下他那个酱，哎，他那个酱是应该他们自制的，还不错。然后他这个肉圆啊，皮看起来很 Q， 嗯，然后好，它里面的肉就是给一大块这样子。然后吃看看它的口感如何，先看看它这个皮，它这个皮也蛮有弹性的。然后它这个肉，我刚刚就是吃了一下，感觉它里面好像有一点点那个笋丝，对。然后我觉得它这个笋末，对，我觉得它这个肉圆就是比较一般啦，只是我觉得它比较。特别是它那个酱，因为一般去吃肉圆，可能酱就是那种白色的酱，然后可能淋一点酱油啊，或是可能你加辣，但是他们好像有他们自己特制的那种酱油，所以吃起来就是有点甜甜，然后咸咸的，然后又有一点点辣辣的感觉，然后整体吃下来的话，然后它那个肉圆的那个皮啊，整个吸附它那个酱的汤汁，我觉得吃起来还不错，蛮爽脆的啦。那这一碗的是板条，那我们去看看它的这个板条如何。那我刚刚吃这个板条啊，这个板条很 Q 弹，然后我觉得它这个跟一般的那种客家板条比较不一样，因为我们一般吃的客家板条，它可能就是用炒的方式，就是比较干一点点。它这个肉燥啊，它就给的很足够，所以它板条吃起来整碗就是那种丝丝的感觉，所以就是很顺口。然后搭配它里面来讲的话，还有韭菜跟那个豆芽菜，吃起来就是还蛮清爽，并不会因为你的肉燥过多，然后变成过于太油腻这样。那我们现在来吃的这一家呢，是情人桥臭豆腐。那它除了卖臭豆腐之外，有面啊，还有一些热炒可以做选择哦。那这个呢是臭豆腐，那它是正方形的，然后总共是5小块。那它旁边就是有附那个泡菜，然后还有那个小黄瓜。我来试试看它这个臭豆腐口感如何。那我刚刚吃了一口这个臭豆腐啊，就是外面的那个皮就是酥酥的，但是它里面的豆腐是很软嫩的。而且我刚刚就是发现，哎，我走进来的时候，它没有闻到什么臭豆腐那种味道，因为一般去吃臭豆腐啊，你可能车子停远远的，就闻到说啊，丽丽讲臭豆腐，因为就知道那个店那个臭豆腐味道就直接就是散发过来。但是它这边的臭豆腐味道没有很重，但是它的臭豆腐还是保留了那个臭豆腐的香气跟香味。然后再来呢，他的老板娘她是越南人，所以他这边呢经营一家这个台湾的小吃街，但是他的料理啊，就不管是面啊，还是他的热炒，还有臭豆腐，都有融入一点点粤式的手艺。然后再来是这个辣椒很厉害，辣椒呢这个是老板娘自己用辣椒打成的酱。那我们要点那个水饺来吃，那它水饺感觉蛮大颗的，来试试看它的味道如何。我觉得这个水饺很有妈妈馅包的味道，而且它这个里面的内馅啊蛮饱满，大家看一下，它那个水饺皮啊不会太厚，然后里面的内馅就是有猪肉跟高丽菜，然后整体搭配下来就是蛮鲜甜的。那我们来吃这一家石冈绵绵冰，是蛮多在地的人推荐，而且它的冰非常的便宜，而且分量很多。那我们点的这一碗呢是芋头牛奶冰，看满满的芋头，然后撒满的那个炼乳，那它的芋头的口感啊，就是非常的绵密，对，好吃，是好吃的芋头。对，而且它芋头除了给了蛮大块之后，觉得它老板娘她用料不熟，对，还蛮实在的。对，我觉得夏天来这个吃这个一碗，整个就是解暑。那我们现在来到一条小巷子，里面有一家隐藏版的，噔噔 ，Q 宝家葱抓蛋饼。那我们点的这个是。
培根葱抓蛋饼，那它里面就是有附一颗蛋，然后还有那个培根。那我刚刚吃这个葱抓饼啊，我觉得它那个里面的胡椒香气啊非常的香。那老板说他这个胡椒是他们自己自制的，那我觉得很特别，因为很少会遇到就是胡椒会自己做，然后搭配它有那个加一点甜辣酱。对他们甜辣酱来讲的话，不是那个东泉哦，他们是那种丰原的辣椒酱。对，然后整体搭配起来我觉得还不错吃。然后刚刚我觉得他们那个名字取得很可爱 ，Q 宝加葱抓饼，然后特别问了老板说，哎，怎么会想用这个名字当店名？然后他说是他们家小朋友刚上要上幼稚园而已，然后就好酷哦，竟然用他小朋友的名字，然后当做这个店名。那我们刚刚呢在石冈吃了好多的美食，那我们现在呢在土牛的运动公园，待会呢要看热气球升天呐、啊。今天天气还不错哎、欸，很棒，好幸运哦，期待期待。那这次的热气球呢是暌违已久的第二届台中三城热气球嘉年华，因为去年呢就是受到疫情的影响啊，很可惜就是停办了一年，今年呢就强势回归，而且并且扩大活动规模。可是很辛苦，那你看它直接这样慢慢变大的感觉，真的很壮观。我们刚刚看完热气球了，人超级多了，好不容易这样挤出来。那刚刚看热气球的是我第一次看热气球，而且是在第一排。然后它在升空的那一瞬间呢，我觉得哇，真的还蛮震撼的。然后这样热气球很大，超大的，然后还有很可爱的加菲猫。然后这次呢，石冈美食之旅呢就推荐给你们哦。那影片结束之前呢，下方影片记得帮我按赞，还没关注我朋友记得帮我按订阅哦。最后记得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三岁半任何精彩的影片哦。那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